小米平板5，外屏碎裂，显示触摸都正常，这种情况只需要更换外屏就行。镊子挑掉边缘的碎玻璃渣，划开四周的边胶，取下屏幕，贴上透明胶，避免分离的时候碎玻璃划伤屏幕。分离金刚丝从屏幕的一个角进线，左右两边都是同样的方式，很快分离完成。取下屏幕，卷掉屏幕上面的一些残胶，新的外屏盖板与显示屏对位后，放入贴合机里面去贴合。再放入除泡机进行除泡。屏幕已经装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设置纯白的界面，显示都正常，没有漏页和踩点，拉动图标也没有任何断触。